一枚金戒指看起来也是个稀有货，寻宝人索性把物品都倒了出来，发现剩余的都是金戒指。看来寻宝人这次是发现宝藏了。这里的金戒指就跟不要钱一样，等着寻宝人去捡。在收拾完戒指后，寻宝人继续开始探测。随着探测仪再次发出声音，寻宝人急忙拿出铁锨就挖了下去。而还没挖多深，寻宝人就发现了一个盆子。不过仔细查看后，却发现这只是一个普通的盆子。在这么贵重的墓穴出现一个盆子，显然不正常。寻宝人断定这是墓主人使用的障眼法，于是继续向更深处挖去。随着土坑越挖越大，真正的古墓也慢慢露出了真容。此时已经能明显看到古墓四周的土坯。为了保险起见，寻宝人又继续加宽了土坑的直径。终于功夫不负有心人，4块土坯已经完全露了出来。而严丝合缝的摆放方式似乎预示着墓主人曾经的地位。为了不破坏里面的宝物，寻宝人只能小心翼翼地抠掉连接处的泥土。随着土坯的掉落，墓葬里的东西也出现在了寻宝人视野之中。凑近一看，竟然是一个古老的木头箱子。这个已经历经千年风雨的古箱终于重见天日。眼见箱子太大，寻宝人决定继续深挖土坑。